另外消息来关心，肝癌是国人10大癌症死因的第2名。咱国内逐年大约有7000多人因为肝癌死亡。卫福部即马是对外宣布，对8月份开始，针对下条件尾期肝癌的患者，健保会给予免疫疗法甲标靶药物。因为国际上即马有研究是证实讲，安尼会当延长病人的存活率，大概会当加半年。肝病是国病，肝癌是10大癌症死因第2位，而且肝癌早期无明显症状，未少人发现的时阵已经是晚期，增加治疗难度甲医疗负担。健保署宣布，为8月7日开始，针对符合条件晚期肝癌患者，第一摆将双标靶疗程纳入健保给付，也就是免疫疗法，并用标靶疗法，差不多有2072个患者受惠，每一个病人每年营生300万。很多的研究现在也都显示说 ，IO 这个免疫疗法要合并标靶的治疗，这样子的效果是更好的。健保署表示，过去免疫疗法单独用在肝癌治疗效果无好，最近国际上新的研究出来，证实免疫疗法并用标靶药品能提悬疗效，末期患者整体存活期能延长5.8个月，已经加入国际医疗指引。2020年的时候，曾经有将这样子的组合跟雷沙瓦做一个比较，那这样子的组合的确在当时是可以打败雷沙瓦这样子一个治疗。根据健保给付条件，免疫合并疗法适用对象是接受过化疗，而且有晚端转移、肝挂淋巴侵犯、大血管侵犯的晚期肝癌患者等，每年增加5亿个健保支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